大家好，我是阿轩，这里是莺歌的赏桐秘境森龙步道。在这五月雪纷飞的时节里，让我们一起同心同行，来趟莺歌小旅行吧。让海家来沿途了，无人接报。在碧龙宫庙城远眺大汉溪，可以看到蓝带雪岸的三樱桃花园、新北设立美术馆、陶瓷博物馆，还有莺歌的新地标——守望莺歌的装置艺术。用心感受，原来莺歌这么美。从龙窑桥出发，沿着自行车道接山水步道，可以一路骑乘到大溪，是一条非常适合亲子一起骑自行车的地方，难度不高，但安全性非常够。四到五月的时候，还能看到鸳山上的五月雪呢。真的绝对是必来的景点啊！不止这边有很多的艺术陶，还有生活陶，还有许多的文创商品，大家可以买回家，也可以送朋友，真的非常好。而且呢，最重要一点，如果你们时间有空的话，真的可以来 DIY 一下，把自己的作品带回家。冰点小镇的山林风光、童话美景，您心动了吗？欢迎来到莺歌。同时幸福。